我没死，不是梦，那窒息感还刻在骨头里，我真的回来了。哟，顾娘娘这是做什么美梦呢？都成废妃了，还睡得这么安稳。咱家是来传皇上口谕的，顾氏一族包庇外戚，意图谋逆，念在往日情分，不失极刑。3日后正式废去你贵妃之位，全族贬为庶民，发配江南大泽。这碗馊饭是皇上赏你的最后体面，赶紧吃吧。等去了那涝洼泽园，只怕连馊饭都吃不上热的。3天，还有3天圣旨下达。5天后，百日暴雨降临，江南大泽变成人间炼狱，人人都在争权夺利，却不知道大水一到，龙椅也不过是块泡烂的木头。看什么看？你以为你还是当年那个要风得风的贵妃娘娘？现在你就是个罪！不要出声！顾景逸，你怎能做出这般冲动之事？私自胁迫宫中内侍，是牵连亲辈的重罪。重罪！3日之后，顾家上下就要远发荒远边地，往后再无安稳日子。你觉得一个快要死的人会怕拉你这个阉人垫背吗？娘娘，顾姑娘饶命啊！老奴只是奉命行事，身不由己。你想要什么？但凡老奴身上所有物件，尽数都给姑娘。拿出出宫通行令牌，现在交出来。这令牌乃是宫中御赐物品，若是遗失，老奴难以交代。看来林公公心中更看重自身前程，比脖子上这颗脑袋更重。我给，老奴这就给。滚！记住，今日之事要是有第3个人知道，3日后流放路上，我顾家就算拼尽最后一口气，也会先送你上路。3天，我只有3天时间。前世，父兄为了所谓君臣体面，愚忠顺从，最后落得病死洪水中的下场。这一世，皇权是虚的，权谋是假的。大水之下，众生皆为浮尸，只有命和能活下去的本钱才是真的。顾家，这一世由我来救。没了影子手相陪，你冷了我才会并肩行过山与水，你憔悴。当思念飞过夜空，缠绕指尖。朝中刚递来的消息，昏君的废垂圣旨已经拟好了。3日后，顾家兵权全削，全族发配江南。列祖列宗拼下来的基业，难道真要断送在我手里？二弟，昏君信宰相那奸贼的谗言，我们手里还握着京郊2万千兵，好过去江南那涝洼泽谷等死。拼！大伯觉得顾家这2万人能填得满10日后决堤的沧江，还是挡住百日不绝的滔天洪水？青姨，你怎么从冷宫跑出来了？私逃出宫，若是被禁军查到，你连这3天都活不过。父亲放心，今夜有林宫人替我遮掩，不会出事。时间紧迫，我冒死出宫不是来叙旧的，是来拿顾家生死存亡的掌权印系。胡闹！你一个深宫废妃，懂什么家族存亡？还沧江决堤百日洪水，简直妖言惑众。如今京城大旱数月，地里都裂了缝，哪来的大水？大伯不信的话，不妨看看今夜的月晕，北风转了南风，墙角蚁雪往高处搬，空气里已经有了黏湿的腥气。3日后圣旨下达那天，就是暴雨倾盆之时。这场雨要连下100天，中原、京城、江南全都会变成泽国。我曾在古籍里见过吉星印象记载，这是100年不遇的水患。若此时举兵造反，2万大军刚出城就会被山火冲散，连反抗的余地都没有，只会变成江里的浮尸。进宫前他温顺隐忍，何时有过这样的眼神？倒像是从鬼门关爬回来的。
那依你之看，顾家该怎么自救？变卖。24个时辰之内，把顾家在京城的所有产业、13家酒楼、8处绸缎庄、成交3000亩良田，连同这座将军府，全部低价死当变现，1两现银都不留，全换成四海通兑的银票和金条。疯了！你真是疯了！那些良田铺面是顾家3代人攒下的根基，低价死当跟割肉喂鹰有什么区别？平白便宜了宰相那帮贪官，我顾家就算败了，也绝不能这么作践祖业。不作践，等着3日后朝廷来抄家，1文钱不剩的冲入国库吗？大伯觉得良田是根基，大水一过，良田全变沙洲，连根草都种不活。那些铺面泡在水里，不过是一堆烂木头。等洪水来了，金银珠宝都换不来1碗干净的水。你守着这些死物，能喂饱全族上下几百口人吗？大伯，您看这里，九龙涝洼大泽，人人都说是死地，可它四周有9座孤山相连，地势反倒比平原高出数丈。只要我们手里有足够的钱，提前在山上筑墙、屯粮、修造水下方舟，那里就不是死地，是全天下唯一的生路。老大，别争了，听青云的，立刻传信所有铺面掌柜，即夜开始全盘抛售，只收银票和租金。是，臣弟这就去办。父亲，表现的事交给大伯，您现在挑族里最信得过的死士，亲自去办另一件事，跑一趟工部。我们要以最快的速度把九龙大泽方圆100里的地权全部买下来。工部？那块地荒了几十年，朝廷白送都没人要，买它做什么？正因为没人要，宰相和独贵妃才会觉得我们是走投无路，自掘坟墓。我要让工部立下世袭往代的地契，把大泽划成顾家的私人领地。我要让皇权亲手把这块朝堂管不到的封地送到我们手上。哈哈，顾家果然撑不住了。这良田平时少说值万两，现在3000两就卖，签，立刻签！早就说那冷宫废妃是个蠢货，一回府就自断生路，真是天助相也。现在尽管笑，等洪水滔天的时候，你们就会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根基。清溪，都办妥了，京城所有产业，除了这空宅子，全卖干净了，总计31万两白银，都换成了四海通兑的银票和足金金条。好，接下来才是真正的硬仗。大伯，您立刻带着这些银票跑遍全城的粮行、药铺、木材行和铁器铺，这31万两1分不留，全部换成粮食、药材、木料和铁钉，这些才是我们顾家活下去的底牌。哟，顾老将军真是稀客，这大清早的，将军不在府里等着圣才，反倒跑我这冷清的工部衙署来，莫不是想通了，要交还什么遗漏的军资？齐大人，明人不说暗话，顾家承袭至今，手头还有些薄积蓄。听闻朝廷仓江治水调粮，国库吃紧，老夫愿出3万两白银，买下江南一块地界，也算为圣上分忧。买地？顾老将军，3日后圣旨一下，你们全族去哪儿可就由不得自己了。这时候买地，怕是不合规矩吧？哼哼，规矩，老夫买的正是3日后顾家流放的落脚点。江南九龙涝洼大泽，那地方方圆100里全是烂泥恶水，朝廷年年拨款治水都不见效，早就是国库的无底洞。我备好3万两现银，换取那块闲置荒田的永久地契，一来可补足工部账目空缺，平衡府库开支；二来也算我顾家自行出资，为家族求取一处安稳安葬之地。齐大人，这笔买卖你做不做？你说什么？你要买九龙大泽？
那块常年积水，连根草都种不活的绝死之地。顾长风，你莫不是被罢官的事吓疯了？疯了又如何？青姨那丫头在冷宫里受了刺激，染了失心疯，哭喊着非要去九龙大泽，老夫斗了大半辈子，如今满门落魄，就想满足女儿最后一个封愿，给族人留个葬身的地方。这银子你若是不要，老夫便去户部问问。要？怎么不要？顾老将军高义，甘愿替朝廷接下这个累赘，本官岂有不从之理？您稍后，本官这就亲自拟地契，保准不耽误顾家上路。那么伤，那么远，那么痛，那么爱，那么恨，那么浓。本宫还当那顾青怡有什么通天本事，能让林公公吃瘪？原来不过是个被吓疯了的贱人，买下九龙大泽当封地。他怕是不知道，那地方大水一发，连个落脚的干泥潭都找不到。顾长风一世英名，到头来栽在个疯女儿手里。他顾家真以为拿着世袭地契就能在大泽占山为王？简直是作茧自缚！那片死地遇上暴雨，就是天然的水葬场。朝廷连一兵一卒都不用动，昊天洪水自会帮我们把顾家斩草除根。娘娘，既然他们主动求死，我们便在皇上面前推波助澜，由着他们去，让皇上尽快批复这道地契，也显得朝廷宽厚仁慈，赏了废妃一块世袭罔天的大封地。清溪，真让你算准了！齐侍郎那贪官非但没起疑，反倒为了讨好宰相，连夜进宫请旨。皇上已经御笔亲批了，从现在起，方圆100里的九龙大凿8里上彻底脱离朝廷管辖，是咱们顾家的私人领地了。他们笑我蠢，觉得我是给自己买了块水葬的墓地，却不知道皇权亲手撕开的这道口子，日后会变成他们怎么也收不回去的夺命符。大伯，地契到手，第2步计划立刻启动，通知京城四海粮行和回春堂的总掌柜，半个时辰后我亲自去见他们。青衣，你如今还是冷宫废妃的身份，要是在街市上露面，万一被禁军撞见……不必担心，现在宰相和独贵妃正沉浸在顾家自我毁灭的狂喜，根本不屑在这些小事中分神。在他们眼里，我手里握着的不是30万两活命的本钱，是30万两废纸。他们越自大，留给我们的时间就越多。走，去拿回属于我们的不落要塞。顾姑娘，老朽开门做生意30年，从没接过这么奇怪的单子。顾家出20万两白银，不买精米白面，不要上梁人参汉窝，反倒点名要最下等的粗粒糙米、梅干粮，还要买断京城100里内所有的生石灰与明灵。老朽实在不解。孙掌柜，开门做生意，收银子，出货便是。我买这些做什么？不该你打3日之内，5万当粗楼稻米，3万斤盐盐，全部用桐油麻袋封装防水，不得有误。顾姑娘，生之灰和冥王多是军中消毒防腐之用，你一口气要10万斤，几乎是大周朝1年的产量。还有回春堂库房里所有治痢剂、祛湿毒、抗胀气的粗糙草药，连药渣都要打包。这要是传到官府耳中，怕是要安个囤积军财的罪名啊！罪名？3日后我顾家全族发配，还有比这更大的罪名。2位掌柜，
今日我给你们的是真金白银，可3日之后，暴雨倾盆，天灾降临，这天底下的银子都换不来一口干净的水，一剂治病的药。你们今日帮我办成此事，换的是未来顾家的庇护。若是不办，京城里想赚这笔银子的人多的是。顾姑娘都说到这份上，老朽若是推辞，便是不识抬举。只是订单里的江汉福稻和水生野芋头种子是南方沼泽里的贱产，产量低，口感差，京城没有现货，得从湖广加急调运。用最快的飞马，不惜一切代价调运，3日内必须送到江南大泽外围驿站。大伯，这是第3批物资：冰铁菜刀3000把，铁锹开荒长斧5000柄，防水沥青200桶，生桐油500担。动用你们2家所有岸线运输，3日内神不知鬼不觉运出京城，直奔九龙大泽。老奴领命。天亮前就分批出城，绝惊动不了禁军。相爷让咱们盯着顾家，我还当他们要转移金银珠宝，结果呢？打听清楚了，那顾青怡花3万两买了九龙大泽那块烂泥潭，今天运出去，全是生生灰、臭沥青，还有一堆破铜烂铁的农具。这将军府的小姐真是疯得不轻。可不是嘛！等大水一发，九龙大泽连落脚的地方都没有，运这些破烂过去有什么用？不过是给自己修个大点的坟罢了。相爷说了，只要他们不但动军资和金银，这些垃圾随便那疯女人搬。等到了地方，老天爷自会收了他们。青衣，成了，全成了！30万两白银全换成了生石灰、明矾、铁器、稻种，还有成山的干粮。500辆飙车分批出了城，第一批2个时辰前已经到九龙大唐边界的孤山密林里了。现在咱们顾家在这京城，就剩下这座空宅子和满门的人头了。很好，万事必备。接下来就等昏君的圣旨送我们上路。圣旨到！镇国将军顾长风包庇外戚，图谋不轨，多级削去满门爵位，超诺全部家产冲入国库，全族发配江南九龙涝洼大泽，永世不得录用。顾长风还不俯首接旨！来人，给我搜！上到金银珠宝、古玩字画，下到战甲兵刃、良田地踹、掘地3尺，一片碎银子都不许给这群庶民留下！动作快点儿！死到临头还装腔作势！报告将军，不好了，大库房里什么都没有，空的。放屁！顾家3代将门，库房里少说数十万两御赐珍玩，怎么可能空了？定是藏了暗道。再搜，挖地3尺也要找出来。将军，不止库房，账房是空的，粮仓是空的，内眷卧房连一根银簪、一床绸陪都没剩下，就连厨房的铜锅、院里的铜鹤摆件都被拆走了，整座将军府就是个空壳子啊！顾长风，你敢私藏御赐之物，转移家产，这是抗旨不遵的满门死罪！说，顾家的万贯家财到底被你藏到哪儿去了？韩将军何必动怒？顾家世代清廉，大半俸禄都贴补了边军，哪里来的万贯家财？至于将军说的家产去向，我这里倒有一份账本副本。
将军不妨先看看，再决定要不要上报皇上。我们拥抱风纹陷落，谁的爱不陪他过？你血口喷人！顾青衣，你竟敢伪造账册，诬陷当朝宰相，你找死！是不是诬陷？韩将军心里最清楚。这账册的原件已经由顾家死士送往几位御史大夫府上，还有一份，此刻已经进了长公主行宫。韩将军今日若是敢在御前说顾家是空壳，银子没了，皇上必定彻查。到时候查出来的每一两银子，可都在你家相爷的密室里存着。韩将军，你想陪着宰相一起扛皇上的雷霆震怒吗？回顾家速来清品，俸禄大半贴补边军，府中除粗布旧物，别无长物。来人，将顾氏一族押解出城，即刻启程，前往江南大泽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走。我们拥抱风纹陷落，谁的爱不陪他？不求明天有个你啊，只是会让我就此。站住！顾长风，你们顾家如今不过是戴罪庶民，也配坐车？朝廷流放规矩，所有人必须徒步疾行，把牛车还有你们身上的蓑衣，通通交出来充公，不然别怪老子的水火棍不长眼。张汤头，抢顾家的东西，你确定自己的命够硬，撑得过今晚？在这条流放路上，老子就是天！你们是要去九龙大泽的人，老子就算把你们留在这泥潭里，朝廷也不会多问一句。少废话，拿来！张头可以试试，是你的手快，还是我的刀快？你真以为顾家能从苍蝇都飞不出的京城，把这辆车平平安安运出来，靠的是运气？顾姑娘，有话好好说。老哥也是领了朝廷的差事，这大雨天，兄弟们又冷又饿，一时糊涂，一时糊涂啊！打开看看。张头，这场雨不是普通山洪，它会下整整100天。沧江冥河不日就会全线决堤，方圆百里全城泽国。不出3天，这条官道就会被彻底冲毁。你们回京的路已经断了，跟着顾家，听我指挥，走我指定的路。活命的干粮银子少不了你们一份。要是不听，或者动歪心思，大水一到，山洪爆发，你们这10几个人，连同京城的家人，全都会变成水里的浮尸。张头，你是想拿着银子活命，还是抱着朝廷的规矩去喂鱼？姑娘真乃神人，老张和这帮兄弟的命，往后就交托给姑娘了。姑娘说往哪儿走，我们就往哪儿走，绝无二话。
传令下去，脱离官道，改走偏僻山路，直奔江南大泽九龙山。10日之内必须入山。完了，全完了！这哪里是流放，这是天罚呀！青衣，九龙大招全淹了，连块落脚的泥潭都没了。我们顾家这次真的要葬在这儿了！老天爷呀，我活了半辈子，从没见过这么大的水，堤坝全冲垮了，官府的人早跑没影了。顾姑娘，水马上就漫过这山脊了，我们无路可退了，今日就要活活淹死在这儿了。大伯、张头，把眼泪收起来。我见过的地狱比这惨烈10倍。去牛车第2层暗阁，点顾家军的千里烽火，告诉大泽深处的死士，主家已到，立刻开辟通路接应。全员上船！张老头，带你的人把牛车上的石灰灰、铁骑用绳索捆死在舱底，一包都不能丢。跟着我进九龙山！这是什么？青衣，这就是你让工部劈的那块死地！山腰上这些房子，还有这么多防御布木料，到底是什么时候建的？活了，真活了，有火，有房子，有干地方。顾姑娘，您真是神人下凡啊！哪里是来流放的？您这是带我们来当活神仙了。青衣，为父征战一生，自以为最懂行军布阵、安营扎寨，今日才知道，我女儿的胸中装的是天下生民的活路。顾家有你，何愁不行？父亲，这只是开始，大雨会连下100天，外面很快就会疫病横翔，民不聊生。我们要在这9座山上筑起全天下最坚固的盾牌。大伯，传我第1道铁令，所有石白浣、宁放即刻入库，专人管控水源，全山净水消毒。从今日起，九龙大泽改名不落方舟。青衣，这法子绝了！木桩打进山岩，楼体全悬在水面上，任凭雨水涨得再高，屋里也能保持干燥。照这速度，不出10日，全族人住进干燥的屋子。安居只是第1步。大伯，你看山坳里的内湖。内湖除了捞鱼还能有啥用？水这么深，也没法种粮啊。修鱼堤，造鱼田，沿内湖4周的山脊筑2丈高的防水石堤，把外面的洪水彻底隔绝在外。堤里的水位我们自己管控，之后撒上江汉福稻的种子。这种福稻最特别，茎秆会跟着水位往上涨，水涨1尺，稻涨1尺，就算淹在水里也能存活。等这批稻子成熟，这片大泽就是全天下独一份的稻的粮仓。外面灾荒越重，我们手里的粮食就越是活命的底气。我的天！别人躲洪水都来不及，你反倒把洪水变成了天然灌溉的水。这九龙大泽在旁人眼里是死地，在你手里真成了聚宝盆。活下去只是底线，我们要在这里牢牢站稳脚跟。从今日起，不落方舟立下水令3条：其一，所有饮用水必须经木炭过滤，
明饭沉淀，生石灰消毒3道工序，彻底烧开后方可入口。任何人不准直接饮用湖水、江水等生水。其二，生滑垃圾排泄物每日统一运往后山指定地点，用生财会层层掩埋消毒，不准随地便溺，不准往水里丢弃任何阴物。其三，每日早晚各寨统一用石白灰水喷洒环境消毒，所有人必须配合。喝口水还这么多规矩，以前在村里喝水舀起来就喝，也没见出啥事儿。就是啊，都落乱到这地步了，还摆贵族小姐的排场。规矩立了，就必须守。违令者，逐出方舟。嘿，什么玩意儿？寡淡的发苦，还一股子怪味儿。老子天天扛木头卖力气，喝口江水怎么了？顾家小姐就是冷宫惯傻了，穷讲究。你们看，这江水好好的，喝了能死人。老子今天就喝给你们看，我倒要看看顾小姐能把我怎么样。好喝吗？顾姑娘，我就是渴了喝口水，不至于犯规矩吧？大周朝的王法还管着让人喝什么水？卸了他的行囊，扎一支竹筏，把他送出去。你说什么？外面全是大水，你把我赶出去，我可怎么办？洪水浸泡过的水里，泡过死尸烂物，藏着看不见的异毒。喝了生水，轻则上吐下泻，重则浑身溃烂，死得痛苦不堪。你自己找死不要紧，要是把疫病带进寨子，几百人都要给你陪葬。不落方舟，不养寻死的人，扔出去。不好了，外面飘来个竹筏，是胡巴！真的会死？昨天还活生生一个人。幸亏我没跟着喝，顾姑娘说的居然全是真的。老张，带人把尸体拖到下游下风处，堆上干柴和生石灰，彻底焚烧，骨灰沉江。接触过尸体的人都用石灰水反复洗手，换干净衣物。是，姑娘放心，属下立刻去办。我立规矩，不是为了摆架子，是为了让你们活着。大水还要下很久，疫病、饥荒、山洪，每一样都能吃人。守我的规矩，我带你们活下去；不守的，胡拔就是下场。我等谨遵姑娘号令，绝不敢违。大伯，围田工程再加派1倍人手，福稻种子3日内必须全部下种。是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兄弟们都瞧瞧，京城的官老爷说顾家是来这儿等死的，结果人家在烂泥潭里建了座水上天宫，看那粮仓的规模，里头少说10几万只粮食，还有回春堂的药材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拿下这地方，这场天灾里，咱们兄弟就是土皇帝，给老子冲进去！男的都请到水边去，那个顾家废妃给老子当压寨夫人，冲！青衣，贼船全进包围圈了。七毛，锁江。
好，有埋伏，掉头，快掉头！方舟守卫听令，众弩开弦！放！顾大小姐，小的有眼无珠，狗胆包天，冒犯了神仙寨子，求大小姐饶命！小的这就带着兄弟们退出大泽，永世不敢再来冒犯。出去！如今沧江全线决堤，方圆千里找不到一块干地，上游每天飘下几千具腐尸，水里全是异毒。焦三，你带着这帮人出去，除了在荒野里啃和苦水勉强支撑，还有别的活路。看见没有？方舟里有吃不完的粮食，有过滤毒水的民房，有治水疫的草药。跟着我，你们和寨子里的家眷，顿顿有热粥，人人有药医。要是不跟，还敢起二心，看见水底的铁刺了。我不介意让江里的鱼今晚再饱餐一顿。大小姐真乃当世女魁，小的焦三带800里水寨3000兄弟5000家眷，今日谢旗归降。往后我们的命就是大小姐的，大小姐指哪儿打哪儿，绝无二心。愿为大小姐效命。带他们下去休整，喝灵水，吃热粥。所有贼船全部拆卸，用熟铁加固改造，做成吃水深、防御强的重甲战舰。从今日起，你们不再是水匪，你们是我不落方舟的第1支正规军——大泽水军。太草放粮啊！皇上，臣妾实在咽不下去啊！宫里的干净水井早就枯了，这水打上来就是一股死尸味儿。臣妾肚子已经疼了2天，再没干净水和米粥，怕是要熬不住了。宰相呢？朕的赈灾粮呢？整个中原江浙都断了粮，国库里的银子能当饭吃吗？那帮御医连个痢疾都治不好，全是废物！皇上，天大的消息！江南九龙大泽，顾家流放的那片死地有粮，有干净水。你说什么？九龙大泽是江南最低洼的涝地，朕抄了顾家，送他们去等死，他们哪来的凉水？皇上，臣的暗线拼死传回来的消息，顾清怡那个废妃流放前竟把顾家全部家产换成了省市会、明丰铁器和粗粮。他们不仅没被淹死，还在九龙孤山上建了座100里水上要塞，叫什么不落方舟。那要塞里住了数万人，喝的水用石灰神王过滤，清澈的很，至今没一个人得痢疾。更邪格的是，他们在泽里修了围堤，种了种叫福稻的东西，大水越涨，稻子越高。现在稻穗都熟了，顿顿能吃白米饭。就连江浙的水匪焦三都带着全部人手投降了顾家，成了他们的水军。皇上，
那九龙大泽现在成了这天下独一份的世外桃源呐！真是大周天子，全天下的粮食和净水都是朕的。他顾家不过是戴罪的流放庶民，也配独占不落方舟？相爷，朕赐你天子剑，封你为钦差总督，立刻调京城剩余的3万精锐禁军，驾战船去九龙大泽。传朕旨意，命顾青怡把所有粮食、药材、净水秘方全数上交出宫。敢反抗，就以重罪论处，全族流放原地。臣领旨。皇上放心，臣定将粮食异药悉数带回。至于那顾家小姐，臣会让她知道，就算天灾降临，皇权也照样能把她碾得粉身碎骨。顾大爷，我活了30年，从没见过这样的神迹。前几日探消息的兄弟回来说，京城早就烂透了，皇上贵妃都在喝泥沙水，立即死了1半人。咱们方舟里有吃有喝，水都是干净的。兄弟们现在天天念着大小姐的恩德，都说这儿就是神仙住的地方啊。张头，别高兴得太早。京城既然已经烂透了，龙椅上那头恶狼很快就会闻着味儿找上门了。哈哈哈，大小姐，怕他做甚？咱们要塞固若金汤，水军有精铁重弩，还有重甲战舰。哼，那帮京城禁军天天拉列子，连刀都握不稳，赶来抢粮，老子第一个带兄弟们冲散他们的船阵，气势压过他们。冲散太便宜他们了。大水连绵，他们既然敢把朝廷最后的精锐送上门，我就全盘收下。焦三，传我将令，大泽水军全员1级戒备，水底的铁索、巨马丁再往深处藏，所有重弩全数上弦，用防雨布掩好。他们不是想要粮食和金水秘方吗？我给他们备了份天大的贺礼。前世害我顾家满门的主谋，这一世我要让他葬在这不落方舟的恶水里。顾长风、顾青怡，圣旨已到，你们戴罪流放的庶民还不速速驾船出营？皇上有旨，命你们立刻打开要塞，将所有粮食、避瘟草药，还有净水秘方全数上缴御用。敢说半个不字，本相今日就动用天子令，封锁你这片水泽。相爷，这顾家的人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？莫不是设了埋伏？埋伏？一群流放的罪臣能有什么埋伏？不过是缩在里面当乌龟罢了。传令下去，击鼓撞门，冲进去！天子剑，剑剑如剑君。相爷，你那龙椅上的主子，如今怕是连一口干净的白水都喝不上，正捂着肚子在金銮殿上拉稀吧。百年洪灾之下，大周朝的皇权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来我不落方舟撒野？反了！你这妖女竟敢谋逆！韩将军，给我上前围住他们的船！大泽水军听令，全速推进，撞！啊！顾姑娘，青衣丫头，
老夫一时糊涂啊！都是那个昏君，是他贪图你们的粮食，逼着老夫来的。顾家世代忠良，您大人有大量，饶了老夫这条狗命。老夫回京立刻向皇上进言，为顾家平反，求您了。平反？相爷，你怕是还没搞清楚状况。前世你勾结毒贵妃，伪造军饷假账，逼得我父兄脱下战绩，全族发配这九龙死地。流放路上，我母亲染了瘟疫，活活烂死在囚车里。我兄长为了护我，被你的追兵层层围住，倒在雨中。最后我倒在荒坡，嘴里满是苦涩的泥土。你怎么没想过给顾家一条活路？焦三，属下在。把铁木军棍拿来，让他记住今日的规矩。不要，顾青怡，你不能！大小姐，办妥了。拖下去，扔去后山鳄鱼塘，别污了方舟的水。都听好了，想活命的缴械投降，剥了朝廷的甲，换我方舟的粗布衣裳。往后去内湖围田干活，有手有脚肯出力的，大小姐管你们饱饭，给干净水喝。敢有异心的，水里漂着的就是你们的下场。传消息回去给那昏君，想要他的钦差大臣，想要粮食和药，就拿罪己诏，还有江南3州的治水权来换。他不给，就等着京城的人一个个烂在洪水里吧。顾青怡，一个冷宫出来的贱婢，皇上龙家亲临，你顾家上下竟敢不出来迎驾，耽误了皇上圣体条理，我要你顾家满门抄斩，死无葬身之地！大伯、焦三，传令下去，封锁这片水域所有水路，1粒米、1滴精水都不准漏到龙舟上去。他们既然还想摆天子的架子，那就让他们在江面上再好好摆3天。是。本宫是当朝一品贵妃，皇上就在龙舱里，你敢纵容水匪羞辱本宫，快把众呈上来，否则……贵妃娘娘，这3天的洪水还没让你看清自己是什么东西。想要粥，想要干净水，可以。前世你为了构陷我顾家，在昏兵面前搬弄了多少是非，今日就当着文武百官的面行50次治理，少一下，今日这龙舟上的粥水便1份也难得。你做梦！本宫乃皇室贵妃，宁死不受你这贱民的羞辱！娘娘，皇上快饿死了，我们也快饿死了。为了大周社稷，您就委屈一下，求您了。安净水真是天子，顾青怡给朕清水，朕赦你顾家无罪，复你贵妃之位。复我的位？皇上，你睁开眼看看外面，百里方舟数万水军，哪一样不是我自己打下来的？你大周朝的江山，如今就剩这一艘漏水的破船了。你拿什么赐我无罪？想活命就答应我3个条件。您说，朕都答应。第一，你亲写罪己诏，昭告天下，顾氏世代忠良，此前抄家流放，皆是昏君识人不明，误信奸佞，且天降洪水是天子无德，你自愿退位，禅让江山。第二，毒贵妃作恶多端，剥去凤冠，赐死草毒，沉尸江河，永绝生机。第三，自此天下不再姓李，大周覆灭，改国号为新顾，我不落方舟，便是新朝的万世帝都。逆女，你这是篡位！朕是真龙天子，受命于天，朕绝不签这辱没祖宗的退位诏书。真龙天子，洪水一来，真龙也得困在泥潭里。皇上，你不签，今日这容州上几百口人，连同你李氏最后那点皇室血脉，都会被震散。你签了，皇室还能留几只旁支延续；你不签，今日就是李氏名号消散之日。
焦三，退位诏已立。这女子往昔多有亏欠我母亲兄长，今日让她把10倍苦草汤慢慢喝下，送离船队，随将远去。得令。吾皇万岁！玉帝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那么爱，那么恨，那么浓。大伙儿再加把劲儿！1号、2号粮仓都装满了，这都是咱们新故朝的命根子，1粒米都不许糟蹋在泥里。水有清浊，分而饮之，必有肥面，得而耕之，必有4书5经，必有源头，防而治之。平一啊，为父做了一辈子将领，总以为守住边关，保住李氏江山便是大义。直到今日看见这大泽里万民安居，再没人挨饿病死，才懂你当年说的话：虚名皆是土，唯有民以食为天。你做到了。父亲，这只是新朝的第1个3年，北方的旱情还没彻底缓解，西域的荒原还等着坎儿丙去远水。不落方舟不是偏安一隅的寨子，他要做天下所有流民的万世避风港。谁的爱太过任性的挥霍，每场争执和后之后，我们把红了线。谁的爱太过分，不配他。前世我死在污浊的滔天洪水中，这一世我要让这天底下的百姓每一口水都干净，每一碗饭都喷香。